回居家隔离的日常。哎呀，那下来吧，吃饭了啊！哎呀，下来了，下来了！哎呀，哎呀，好厉害！哎呀，大口炫饭，仿佛饿了8辈子似的。大口喝水，就像从来没喝过一样。命令我给他抓痒，好像我欠了他800万。上个厕所还这么厉害，以为自己是天王老子。尿了，行，好的，怎么那么可爱呀？